今天第一天，因为我想说直播要开灯，很热。我的房间今天32，感觉会很热。开不开的话，我怕那个。真的啾啾你哦，关得暗暗。我昨天就是待在家，我到晚上6点才开灯，超黑的，已经黑到像晚上。起床之后就滑手机，然后就晚上。我想说，反正还看得到，就这样。我睡到3点吧，昨天好像没有睡很晚，3点左右。确定不是睡到6点。今天吗？今天没有了。今天我有开吗？刚刚在客厅好像没有开，有吗？我不记得。可以用手机开灯的家，怎么看得到？就是还没有按到看不到路啊。其实晚上我那个夜灯24小时都开着。
喊很大声，这样有比较方便吗？捉鸡24小时开着，除非他叫我关机，就是那个电脑他会说可以关机一下，什么效能会比较好。晚上睡觉不会吵，反正我听不到，我听不到那个什么机器声音，可能是我的电风扇也很吵，所以我就想说还好。我的电风扇比较吵，所以新的风扇我没有新的风扇，而且我的电风扇坏掉了，我的电风扇的按钮坏掉了，我有一天按了那个墙，然后我调回去弱的时候它就卡了，弹不起来，然后关的按键按下去按不下去，所以我只能拔插头，用脚去踩，没有哎，用手按就不行。连按键都按不了，对，所以我现在只能用拔的，拔那个插头。这品质堪忧，那一台好像也应该也蛮久会再开的状态，插上去它就会开了。戴森，为什么大家这么喜欢戴森？就不知道那种有牌子的到底在贵什么。好用，但是滤网好贵，推荐贵的，毕竟不是你出钱，请你推荐便宜又实惠的。出门忘记关，那是很安静。风扇在看不到的地方，可是电风扇本来就不会去伸进去，把手伸进去。
树挡风就很强。谢阿红的告白气球。为什么我的充电线坏掉了？所以。我觉得是因为他每次那个线都在地上，然后我的椅子会一直去滚，滚到它，是不是这样它才坏掉？是不是因为这样它才坏掉？没有其他备用了吗？应该还是有了，只是就很懒得去拿新的。对呀，行，就这样，然后那个下面的轮子就会碾过去那个线，它很常碾到那个线。不能把线固定在不会被轮子滚过去的。可是它的线，我不知道哎，就是可能线太长了，线太长。那个挂钩在旁边可以卷起来，可是挂钩钩在哪里？这边吗？要不是卷它不会坏。我觉得我已经算好的了。我上次回宜兰的时候，然后我跟我妈借行动电源，因为我手机没电，然后跟她借行动电源，然后她拿了一条线，那个线真的是。它整圈都已经不在了，然后剩里面的电线，整圈都不在，然后剩里面的电线，然后这一节不知道为什么没有保护，它是这一节是只有里面的电线，然后想说，怎么有办法，那个线漏成这样你还可以用？剩电线，对啊，完全剩电线。现在还充得了吗？太奇妙了！我说我第一次看到有人就是已经360度他都没有电保护的，他还可以用。我说请你换掉。通常用轮子滚，我也不知道他怎么弄的，就是没有。这么不舍得换新的。转角很容易掉，这转角很容易断掉啊，折到，很容易折到。阿舅还可以用，对啊，阿舅还充得到电。不怕漏电吗？不对啊，我就说你不怕那个吗？不怕电到吗？因为它就是在这里啊，在这里啊，所以你冲的时候你会摸到吧？就是它在这里，它断在这里，插上去都很困难。我现在只要冲一趴，它就会断电。条线是想怎样？它明明看起来这么的完整，它明明看起来这么的完整。塑胶壳冲到不见。可能是因为它太长，它送内伤原厂线吗？应该不是吧？这么原厂线有这么长吗？
给念坏。换一条吧，换一条。我不知道哪里还有戏。我想一下哦。结果看看有没有问题，自己买的还是哪来的钱？应该是我忘记了，可能在虾皮买的。他前两天就舍不得压他，我觉得不一定哎。这带充电线这么狠，充电线床上有一条啊。哎呀。可是这个头不能用，充电板，你说无线充电吗？但有时候壳不一定充得到，就很麻烦。好短，充得到。充到充到。嗯？还是我手机有问题？无线充电，无线充电不适合，不是最近流行那个行动充，插在手上，那个小小。2階公園、まだ決まってない。でも2階。多分同じ日は別の国、別のユニット。太小了，电不多。直接插在屁股上，对。那个好用吗？我不知道，我知道很多最近很多人在用那个。有很多人用。至少三四个，插了可以充一个月，能当手机架的那个，不是手机架吧？那个不是叫什么 iWork。
只有4500。每20000都没办法满足你了，4500应该是硬值，大概充一次就没了。谢谢哈西的告白气球，但是我的话通常一天只要充一次，除非我的手机烂掉了，它可能一天狂掉电的话才会要一直充电。但接着感觉很丑，我是觉得还好，就是蛮重的。其实插着充也蛮重，就这样拿着也蛮重。充电时间用一次就要充一次。i11 电池健康，我猜应该80几。应该80几，应该还不到7啦，因为我还没有觉得它疯狂掉，应该8差不多。大家看直播很耗电，我都不看。超会保养，会吗？80有算很会保养。外面很少看影片，在外面不太会看影片，不太会，因为我出门也不太戴耳机的，看影片就是要有听到声音。放假也可以只充一次。放假可能就不行了，在家的话就是可能中午下午冲一次，然后晚上再冲一次，两次左右。但我有时候会冲的很冲太久，就是它已经满了但我没有看到，就会一直冲下去。出门能省则省，对啊，能不带什么就不带的东西。给花生的啾啾牛，应该说我都基本上我都带插头跟线，很少带行动电，我都会想象一下今天有没有地方可以插得到插头。那如果感觉就是会没有人充电的地方，我就会带行动电。谢谢11的爱的熊抱。偷电牌，我是偷电牌。就是哪里有插座我就去插哪里，比如说公演的时候我就会带插座，在公司的时候也是带插座，就是会有插座的地方我就是直接插。远一点上一个，对，比如说去上演的时候你还会记得带头。不是有人只带线，会耶，我为什么会只带线啊？USB 插座可是常常坏掉，看运气。趁别人行动电，今天
听说小婷不是会直男型吗？她蛮常，她蛮常不带，要么就只带线，要么就都不带，都没带，然后要么就手机关机，她一天到晚手机在关机。插孔对的吗？就算带了行动电源是没电，出门会忘记，对啊，他会忘记充电啊。他可能早上出门的时候就只有5%这样子。而且他都要用到那种3%才要去借充电线。为什么要撑到这么最后才要去借充电线？因为他很常会这样滑一滑，然后突然关机，他说啊没电了。我就想说，通常剩1%的时候，不就是一定会没电吗？就是你请你在10%的时候就去充电好吗？他就这样滑，滑了一半，然后啊关机了。要关机了才充电，对，关机了才充电。没设定提醒，他知道他剩几%，但他压根就没有要去充。25%就充。我们已经不知道看过他几次，滑到一半突然关机。说低于40%，40%会不会有点太高？通常那种20%的时候差不多。低于20%超危险。我通常也是。大概20%开始充，低于80%就开始紧张，会不会太早？太早喽！掉电很快，低于50%出门，就是通常出门的时候不会这么少电。就像我现在20几%，它现在在充电，刚我等下播完的时候就刚好可以，刚好就差不多满。不会太早，你看我看不懂，看不懂这句话。滑手机滑到一半睡着，醒来的时候已经要出门。滑手机滑到一半睡着是什么体验？那就算了。那就算了。要有带线，对啊，有带线就好。被打到脸的体验。
记得什么时候睡着，最害怕出门前没有充电。谢谢吉米州的啾啾你哦，他公司在充，不怕不怕不怕。谢谢吉米州的啾啾你哦。很想睡的时候就会滑到睡着，看漫画剧情太无聊之类，那你就直接关掉就睡觉就好了。睡着手机掉下去就行，我好像很少会这样子。明天要出门，结果插头根本没有插，从插上去。想说再滑一下就睡。滑一下怪怪的，另一边没插在插头上，这是他自己掉下来的，心自己松脱了。不知道为什么有人要帮你把插头拔掉。嗯，头发还没剪，头发还没剪呢，要剪吗？高科技延长线上面就有 Type C 孔，真好用。Type C 现在有很流行的，我就只有那个平板的充电线是 Type C。但我还是看到 USB 比较多。安卓，你是说插座的那个是 Type C， 还是说插手机的那个是 Type C？你说两边的头都是 Type C 哦？C to C， C to C。有吃有吃啊，
睡多久？12个小时，有时候会超过，基本上是12个小时。A 常常插不进去，他面了还是插不进去。刘海为什么每次都可以纹风不动？发胶喷对了吧？还有那个刘海比较厚吧。但其实我刘海没有很厚，我有在用刘海胶吗？有啊，我推荐大家用刘海胶，就是边边这种很方便，是粘在这里，它就不会吃到。男生也可以用吗？男生有需要吗？男生有需要用发胶吗？你们又没在做造型，干嘛需要用这种？觉得不舒服才修的吗？没有哎、欸。以前男生很流行抓头发，我说有在用的人才需要，你们有需要吗？你们不需要吗？比较在乎刘海的部分。头发那么长。有吗？大家有在弄吗？刘海喷完发胶都会硬硬的，但是就是要硬硬的。我通常都会，因为我现在没有喷。越硬就越不会分开。如果可以接受它分开，只是不要大分开的话，那就只喷上面就好。就如果你不在意它下面这样的话，你就喷这里就好，喷这里就好，喷这里就好，这边还会是软的。但我的话就是。喷这边，再喷这边，所以这边也是硬的。就通常是这样拉的话，还会这样一起粘着。是不是没露过额头？有啊，我记得我以前有发过一个没有露额头的。嗯，有露额头的。最少要喷几层？我的话，先喷一层在这里。然后第二层再喷这里，它如果出去之后，可能时间久了就再喷一层。不然外面太热，流汗不就完全都白喷？不会啊，因为通常大家刘海这里都会有一个空间。有的人的刘海额头比较高的人，好像会比较容易。比较容易刘海湿掉，额头比较高的，因为它这边就会碰到，这边就会粘到额头的话，这边流汗的话，这边就会整个这样，然后这样湿掉。但因为我的刘海不长，我的刘海就偏短，所以它通常不太会粘。我的汗通常不会弄到我的刘海，所以那种额头比较高的人就刘海比较难顾，因为他们流汗的话，刘海就会湿掉。但是我听说他们都是用止汗剂，喷止汗剂，就让额头这边不要流汗的。但我没有。
我不太会额头沾到那个汗。先喷还是后面？先喷。他们好像是先喷止汗剂，先喷在这里还是哪里？就是喷在头、额头跟头皮还是哪里？然后就正常的弄刘海。透气的空间，对。这基本上头发跟额头之间要有空间，所以才说那个戴帽子什么的，就是刘海会压在额头上，然后你流汗出油的话，那个刘海就会没救了。重要的就是它不能被压下去，不能压在额头上。刘海很少的人很快就会洗掉。湿气一沾上就是好。对啊，戴帽子怎么顾刘海就是很难的。我不喜欢有喷发胶又戴帽子，因为就是很难顾完，而且很热，就是它会压在这里，除非你的帽子就是戴在这样，就不是戴这么低的，戴这样。因为我后脑勺没有很凸，所以我没有办法戴得很后面，会掉。这边戴不住。所以我通常戴都会戴在这里，因为这边戴不住。帽子正好在粉线上，就是要戴在这里啊，因为这样会压到我刘海。后代都会压到，不太会，就戴在这里。帽子要高于刘海，渔夫帽那种会比较不湿吗？嗯，也不会吧。有的人就是戴帽子就会很容易流汗。公园用几个夹子？好像六个吧，还是多少？六个差不多。一二三四五六，感觉相当牢固这次，也没有相当牢固啊，因为上一次的话好像那个帽子里面没有那个缝的没有那么好，所以发夹夹不太到，这次那个重新弄了一次。帽子还会紧张一下，没有，就是那种救急用。
里面有固定的地方吗？有，好像是什么，就是他，就是欧沙雷传授，会有一个很奇怪的东西，法网还是什么？长得很像这个，好像是吧。然后那个发夹就可以穿进去。像王子的帽子有啊，尤其是那种要这样戴着斜斜的那种，这种帽子都会有那个，才可以发夹才插得进去，然后才会固定在这里，不然它就会这样，然后在这里晃。升血症，今天18号哦，今天18号，页面的时候吧，开始前，公演前，看我诚意啊，什么诚意？奇迹的帽子没有，因为奇迹会拿起来，奇迹根本就不能加发。你也买啊，这也有加码。直播完就去买啊，很棒。结账日都还没到，不能现在穿。不是说17号吗？下个月吃什么？鳕鱼冻干。鳕鱼冻干长怎样啊？这是韩寒，这不是欸，这是我大姨买的。你大姨买的那个早就吃完。吃起来很神奇。突然又要买机票，还敢买那么多机票呀？这是糖果，对，这是糖果，这很好吃。我的脸比哪个？当然是他比较 Q， 好不好？为什么要分次咬？其实它外面白色的地方很软。
这个是硬的。这些糖精我卖现在都没有，真的假的？像我前几天去大创的时候，好像有看到大创好像有卖。有时候会想要吃很硬的软糖，然后有时候会想要吃很软的软糖。这个就是很软的软糖，超软。这叫什么？皮瓦拉鲁玉米。超亨有看到，嗯，偶尔就是要找一下，因为不一定每间都有。他好像更认识海，很硬的软糖不好吃。之前吃什么武术达人，我的话偶尔会想吃硬的软糖。因为这有点太软，就会吃很快，因为咬几下就没了，就会一直吃。我也不喜欢那个圆形，然后很软，然后吃起来很神奇的那个软糖，然后手会油油的那个软糖，很锻炼咀嚼肌。这个的话，我觉得这个什么，这是蓝莓吗？还是是葡萄？看起来是葡萄啊，这是什么口味？葡萄，我觉得葡萄比苹果的好吃。然后还有水蜜桃，我觉得水蜜桃的很好吃。应该说，只要是水蜜桃的软糖，我都觉得很好吃。年纪的软糖不是、欸，那是什么？那叫什么？就不能给樱桃一个机会。我是水蜜桃派的，我是看口味挑。皮瓦拉鲁，我喜欢摸摸 peach 跟这个葡萄。我觉得苹果好像不是我的菜。嗯，那个 Cololo 我不喜欢 Cololo， 它叫 Cololo 是什么？我不喜欢，没有，我很喜欢可乐。可是它拿出来很有酷感，很恶心。我也觉得它是吧。嗯，对。然后我对那个 pure 也不喜欢，没有很喜欢。我不喜欢酸酸，我不喜欢那个外面会酸酸的东西。卡啾咕米，我喜欢果汁，那个卡啾咕米，葡萄的，葡萄的比较好吃，葡萄的比较好吃。我不喜欢外面会裹那个酸酸酸酸的糖的那个软糖。是真的都吃过。我就是没有很喜欢那个会酸酸的软糖，但是上次那个爱讲给我的那个什么夏利莫尼咕米，蛮好吃的，但是好酸，好酸，好酸。夏利咕米的水蜜桃好像没有印象，但是我没有到很喜欢，因为它吃起来会有一种油的味道。
近看到一个水蜜桃的软糖，外面很里面是甜的那种糖，你说整人糖吗？摸 peach， 大家都叫 peach 还是大家叫摸摸啊？是不是大家取名都会用英文？现在是整人糖是吧？外面酸酸的，里面甜甜的。蓝色软糖可以手撕，吃完舌头变成蓝色，外面酸酸，里面甜甜，跟暗恋一样。开会加油！整人糖不行，超难吃。整人糖外面真的有酸的。啊，这个是这个什么制服，不是那个制服。嗯，这个叫什么？女儿说：“为什么是毛毛口味的？毛毛口味的是什么？”毛毛，原来如此。西服の桃組。这看起来很好吃。我害你突然很能，你很能吃酸，我超不能吃酸，我不喜欢吃酸，所以我对莓果类其实没有很擅长。莓，草莓、莓、蓝莓、蔓越莓那种酱。很不擅长。梅子真的不行，想到就好酸。奇异果的糖果直接出去。奇异果真的不太常吃，因为奇异果真的好酸哦。奇异果真的好酸。黄色的那种好像就比较不会酸，但是。真的很酸，我是饮料喝全糖，我饮料都喝微糖，除非我知道它很不甜，我知道它这间店的，比如说很不甜，我就会点半糖。像我之前嘴破的时候，就是一天到晚在嘴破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有一阵子我一天到晚在嘴破，就是，然后上网查说吃奇异果会好，但我不想要单吃，我就一直去麻古买那个奇异果汁什么的。那有无糖吗？我不喜欢无糖。龟迹，对，龟迹超级不甜，我不懂，我不懂。反正是没有很喜欢，我现在真的不行。我记得我就是被骗过几次龟迹，我都是觉得真的还是很不是我的菜。我上次见到蜂蜜绿是哪家的？天人的蜂蜜绿，
而且我有一次点蜂蜜绿，然后忘记了，好像我点微糖吧，然后我才知道哦，原来它的微糖是调蜂蜜的糖度，所以我跟压根喝起来就没有蜂蜜的味道。然后我想说怎么这么难喝，然后后面好像什么大家就说什么你要点半糖以上啊还是什么的时候，然后有一次我大姨就点了蜂蜜绿茶给我，她就点了一杯给我，然后我就喝，我就想说哎蛮好喝的、啊，然后我就问她说你是点了什么，然后她就说什么913加蜂蜜，然后我就说你是他有调糖度吗还是什么冰块这样，他说他就是全蜜，就是全部都是蜂蜜，就是全糖的意思吧，然后少冰。我说啊，原来就是不用调那个糖度，原来就不用调那个糖度啊，我以前就是一直在那边乱调那个蜂蜜糖度，我以为他是会额外加那个糖，全蜜会加什么？加蜂蜜就是加10块的样子。全蜜也是10块，少蜜也是10块吧。以前喝鹿角还有不能调甜度，那个梧桐号也有不能调甜度，调就是亏了少了蜂蜜。我以前就是调，然后就想说、啊、根本没有甜啊，根本没有蜂蜜的味道。我想说为什么？就是它的蜂蜜在哪里？原来是我自己把它调少。蜂蜜能喝就喝啊，就蛮好喝的。我记得我去大港的时候也喝那个，好像是前一天买的，然后带去大港。梧桐号你也觉得蛮不甜，我也觉得蛮不甜，那个杏仁冻梧桐茶。冬瓜茶我就觉得很安全，但有时候还是会喝到难喝的冬瓜茶，我就不知道是为什么，就明明冬瓜茶不就是冬瓜块然后拿去煮，为什么会有不好喝的时候？冬瓜茶很容易踩地雷，每一间味道都差很多。对啊，为什么就是冬瓜？我想象的冬瓜茶，但是有时候会出现一些神奇的味道，就是会有一点很不一样的冬瓜茶的味道。实际买过糖砖回家煮，就知道每个牌子味道都不一样。我的话，我喜欢乌弄的冬瓜茶，可不可的冬瓜茶好像也蛮好喝。有冬瓜糖砖对。有冬瓜糖糕的乌弄是我的爱店，乌弄是不是只有我在喜欢乌弄啊？是不是只有我在喜欢乌弄啊？好像我没有看过几个人会就是点乌弄来的，好像就只有我吧。我记得上次秋美兰就刷油漆那一天，然后他们就说要不要点饮料，我说好啊，然后他们就说要喝什么什么梧桐号归忌什么马古，我就怎么又是这几件，然后他讲了乌弄的时候就说乌弄。但是真的很少有人再买给大家看，真的乌弄。然后最后就喝了乌弄，因为大家都没有想法啊，我想如果是这个的话我要选我比较少喝到，因为我就是很常一天到晚一直听到马古、梧桐号，然后归忌，就是我一天到晚就是只有这些选项，然后想说没有别的吗？但是，然后他就讲了一个别的，我就选了。乌弄的店很少，对啊，所以我才说我很少喝到乌弄啊，所以有乌弄的时候我就会喝乌弄。
考虑一下五十岚，其实我蛮喜欢五十岚的。都喝喝黄金乌龙，或是四季春。你家附近就有乌龙，还有什么？我就是喜欢乌龙的杏仁冻，五十岚比较便宜。五十岚你觉得茶都太涩，我都点四季春微糖加小的珍珠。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不喜欢五十岚的大的珍珠。然后乌龙黄金乌龙奶茶，我都点奶精，我不点鲜奶。我去五十岚都不会点鲜奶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觉得好像奶精比较好喝。那我去其他店就会可能会考虑一下喝鲜奶。嗯，五十岚其实有分好喝的店跟难喝的，真的。跟梧桐号吗？我喝跟梧桐号的杏仁冻比哪个比较像？我喜欢乌龙的杏仁冻。我不知道，我就觉得梧桐号的好像没有什么味道，因为牛奶的话会把茶弄淡，就是会比较稀的感觉啊，比较稀的。所以去乌龙都点什么？我的话嘛，我基本上都点那个什么冬瓜茶加杏仁冻。如果大家有其他推荐的可以给我，因为我真的是我点了一个觉得哦好像蛮好喝之后，我就再也不会点其他的，就是我很害怕尝鲜这件事情。我很怕踩雷，所以我每次都会点一样，所以我每次都点冬瓜茶加杏仁冻。收起一下。我记得我都点走吧。杏仁冻东路是吗？好像是这个杏仁冻东路。然后我很喜欢冬瓜鲜奶，结果只是我喜欢冬瓜茶。这很魔羯，我就是不敢猜。冬瓜茶喝起来不是都一样对吧？我也是这么觉得，但是我就是有时候就是会点到很难喝的冬瓜茶。有时候我就会开始有点不相信冬瓜茶是安全牌这件事情。别人推荐的你也不一定会喝。对啊，而且有时候就是他不是都会有那种推荐。杏仁冻是拿来垫肚子的，就是会觉得比如说今天有点空虚的时候，我就会想选有料的。那今天我如果有吃正餐超过两餐的时候，我就会喝没有料的。比如说我今天压根我就只吃一餐的时候，我就会点有料的东西。我记得桂花冻好像也蛮好喝的。你有看过其他人点冬瓜茶吗？除了可不可那种冬瓜有名，原来可不可是冬瓜茶有名吗？完全不知道。我记得有一次那个好像是四周年还是什么，有人就是那个沙西勒的饮料有冬瓜茶，好像是麻古还是哪间忘记，还是不是麻古，就是普通的一间不知道是什么的。我拿了冬瓜茶，那个就是正常的冬瓜茶。可不可就是喝茶吧，但我不喜欢可不可的熟成欧蕾，我不喜欢它的奶茶。
我可以喝他的红茶跟冬瓜茶，但是我不喜欢他的那个收成欧蕾。冬瓜牛奶真的赞，冬瓜牛奶很好喝耶，但是有时候加冰块融化之后就会超水，超难喝的，所以就是在冰块还没融化之前就要把它喝完。冬瓜牛奶干嘛不去冰？因为饮料就是要冰才好喝啊。饮料就是要冰才好喝啊，我没有办法接受去冰这件事情，没有办法，我就算生理期我也是要喝微冰，我就是一定要有冰块，我没有办法接受它去冰。去冰还是冰，可是它很快就会不冰了嘛，所以冬天的话我可能会点去冰，因为它是冰的，但是夏天的话我绝对不会点去冰。生理期不会痛的甜，我生理期还是会痛的，好不好？我是那个，我是暴力治疗法。不过冰块融化你就觉得变难喝，我都会先预想它融化还好喝的品相。不会喝完之后痛吗？我是没有那个。我是觉得不会了，但有的人会，有的人会这么想。谢谢吉米真的揪着你哦。我的话就是第一天会比较，第一天后半可能会比较痛，然后会胀胀的，然后就是很。胀胀的，很像便秘的感觉，但是就是胀胀，应该也不像便秘的感觉，反正就是胀胀的。然后就是肚脐以下会很胀，很不舒服。然后我呢，就是生理期就是要排出嘛，把那个东西排出来这样子。所以我的想法又是一些奇怪的，对，我就是一些奇怪的方法，所以大家可以不用尝试。其实我的想法呢，就是它排出来它就不会痛了，这样子。我的理解就是它只要排出来就不会痛，它是因为排不出来所以很痛，懂吗？它是因为那个血排不出来所以它很痛，这样子。所以我的想法就是说，让它排出来之后就会好很多，所以很痛的时候我就会这样，就用拳头手。拳头，然后揉它，然后这样压，就是把它往下压，把它压出去，就是挤它，就是去挤它，从外部，我们用外部把它挤出去，这样子。其实这是按摩吧，我也觉得这是按摩啊，就是有时候有一种说法是，比如说生理期痛，他就会叫你按什么穴道，然后我就觉得这个穴道有点远。我就觉得这个穴道有点远，所以我都是直接这样压，然后把它压，看可不可以压出来了。就是因为会觉得硬硬的，然后就会把它想办法按软，让它舒缓。再敷个热毛巾，我不会敷热毛巾，除非真的很痛。真的很痛的时候，我就会拿那个暖暖包或什么。冬天的时候，但夏天绝对不会，夏天真的要热死。还以为我有自虐倾向，我这个人倾向就是硬碰硬，硬碰硬，不把自己泡在冷水里面就好。我就是没有在管啊，吃冰然后子宫收缩。我觉得就是我看的说法是说，他要从子宫那个什么要剥离，不是那个剥离，就是剥除这样子，然后那个掉下来的那个会痛这样子，
所以我就想说我帮他，我从外在帮他，我帮他把他打出来的。所以我个人是倾向，我第一天觉得他已经排出来之后，我就不管了，我就是什么冰的我都吃。嗯，但你要让他止血啊？为什么要让他止血？为什么要止血？我的想法就是让他全部该流出来的血都流出来之后就不会痛了。你止血的话，不是代表他没有流完？所以我就说，有的人生理期很痛，就是那也是天生的，那就是每个人不一样。流的流完就要止，不是流完就不需要止了，它会自己停止啊。如果不会停止的话，可能要看医生。嗯，波士病本来就没有根据，对啊，没有根据，真的是只有我们在说要多喝热水。我觉得就是体质，会痛的人，你不管喝多少热水，你就是会痛。所以我真的很少在吃止痛，我每次看他们，比如说公演前还是什么，就是啊，身体起来，然后每个人要死不活的时候，我就觉得他们很辛苦。嗯。你开始相信我了。就是我不喜欢一直就是好像这样隐隐作痛，然后有点。不舒服不舒服的，我就觉得要痛就一次给痛完，一次痛完就是比较轻松。所以那一天我就会很厌世，然后把它想办法把我的肚子揉烂，看可不可以赶快把它痛完。都戴一个礼拜痛苦面具，而且我的话，因为我可能我本来就血本来就不够，所以就很快就结束。但有的人真的是很久哎，体验生小孩的话，应该也能撑到结束。我干嘛要去体验那种折磨自己？能不体验就不体验。我第一天之后就会好很多。通常第一天就会结束，第一天就会痛完，血不够，就是跟以前比起来，因为听说正常的话是一个礼拜。7天这样子，七天，然后通常二三天的第三天就会逐渐没有，对，越来越少哎、欸，我是不是更年期？21岁就开始更年期了，嗯，这样不是第二天才发现，我觉得因为每个人都不太一样。太早，作息太糟，直接跟你一起。但很蛮长这样。没有那么早，就每个人都不太一样。第一天就出完货也是蛮省钱的，因为以前还会用那种就是超级无敌那种很大的卫生棉，到后来就发现不需要，发现不需要，完全不会有那种很量多的问题。有那种吗？三十几公分的超级长，我每次在那个什么屈臣氏还是什么康氏美看到，我都想说这完全是尿布哎、欸。
任何贫血的症状吗？会耶，但我每次都觉得那是我可能前几天没吃东西。你在店里上架卫生棉都觉得好多种类好麻烦，哎，真的超多种类超麻烦，然后还要分牌子，然后每次要买的时候我都看很久，因为我就是挑便宜的买，我没有看牌子，就是这样。我在一直在那边算这样一片多少钱，翻太多了。对啊，有那种28、30、14，超级惨。很厉害，30几的，不是应该挑什么？我就没办法分辨啊。卫生纸也是不选牌子，卫生纸也不选牌子、啊。但我生日的时候，有人送我卫生纸，有人送我卫生纸。公司姐姐说，下次要送卫生纸要送贵一点。她说都要送了，还送这么便宜的卫生纸？嗯，真的有，真的有啊！你都用书籍，他们说要买那个有印花，那个叫什么？有品牌不知道，要送3层。接孩子要有狗吗？他说有那种，我忘记那个叫什么。他说有印花，他说你要叫他们送你那个炫彩卫生纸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我就说那是什么东西，然后他们就查给我看。然后就说，哦，好像有这种东西，就是上面会有狗狗的那种，还有那个。普通人没事会用这么好的卫生纸。对，他说，叫他们说那种会有印花的、啊，我就说什么叫做有印花的、啊、这样。我忘记了，但应该就是你们知道的那个吧。苏杰拉拉，好像是，为什么大家都知道名字？反正就是，姐姐说怎么送这么薄的卫生纸？那个通常用在婴儿的地方，广告很久，是吗？我最近都没有看到。先买来用看看。你用苏杰拉拉，单纯是觉得你很。国术反差萌，国术用苏杰拉拉，我帮你宣传一下。唐人套卫生纸，卫生纸只能送苏杰拉拉炫彩吗？是没关系，苏杰普通版我也觉得很高级了，因为苏杰真的很厚哎、欸。可以不要吗？送你一卷。湿纸巾接受吗？欸，我真的很少在用湿纸巾。湿纸巾我不知道湿纸巾的用处是什么。湿纸巾的用处就是，比如说我要微波那种饼啊，还是食物什么的，我就会把湿纸巾抽出来，然后放在那个食物上面，然后拿去微波。会不会妈妈看到会想要？那他也要从台北拎着卫生纸回去宜兰，谁会拎着卫生纸回坐客运回去？为什么？因为有时候怕他微波会太干呐、啊，所以我就铺那个什么铺湿纸巾，喷点水就好嘛，因为我没有什么水可以喷的。我跟你讲，我家里有的水分叫做湿纸巾。对啊，没有，就是这样。比如说，这个是食物，就是这样，然后把它盖在上面，然后拿进去微波，然后再把它拿出来。
换的话，我就要从厕所的那个洗手台上拿几滴，要这样这样吗？这样撒。从屏东到台北，直接买卫生纸寄去公司。我怕姐姐会杀了我，如果我一天到晚把卫生纸堆在公司。谢谢小林的爱的熊抱。变成我的仓库。谢微微的香槟，直接寄给好眼睛寄不可以吗？湿纸巾不是拿来擦东西，拿来围脖，我就是拿来围脖。我把柜子堆在公司给大家用的，欢迎姐姐拿去用。公司厕所不在学校的，公司的厕所也不是我们自己准备的，好不好？那是大楼的，大楼本来就会有卫生。谢谢十一的戳戳你，姐突然发现许愿池怎么用了，哈哈。现在卫生纸还是比公司好，绝对比公司的好啊！之后擦手只用炫彩啦，但有些卫生纸是水，不是水溶性，不能直接丢马桶。但我都不会丢马桶，我都会直接丢垃圾桶。除非是人家那种他的垃圾桶，他压根他就真的都没在丢卫生纸的时候，我就会丢马桶。其他时候我看大家都丢马桶的时候，大家都丢垃圾桶的时候，我就会丢垃圾桶。除非不给垃圾桶，对啊，我就想说丢进去很奇怪，我就会都丢旁边。收音就不能丢吗？好像有贴标语说不能冲，真的、哦，面子才不能丢，卫生纸几乎都能丢。那种卷的不是都基本上都可以丢。送烟啊！你们讲的是那个吗？握手会那个场那边的场，不是。不是成品那一栋，如果是一个公司的可以丢，丢到那种很不卫生。反正我就觉得夏天的外面的厕所都是很可怕的一件事，尤其是那种大楼的，就算大楼有冷气，所以大楼那边就还好。但是那种旁边那种厕所都是没有冷气，就是很可怕。我最讨厌夏天的外面的厕所，很可怕，就是要么就是有虫在那边飞，要么就是很臭，要么就是地板不知道为什么会湿湿的，很臭，真怕吧，真怕吧。然后有时候可能那个水压又不够。非常想象。
有画面先不要，一次冲不干净很头痛，尤其是那种打开门然后发现没有冲掉的时候，那个很冲击，是公会关起来，打开然后还关起来，结果发现开三间都长那个样子的时候就会。知道在找，知道在找，一开三间都发现三间都有点没办法接受的。肚子痛遇到前一个人没送快递真的很烦恼，怒找百货公司，真的要找百货公司，百货公司真的比较干净。等一下还要吃饭。但我真的不太会被这种东西影响，很抱歉，现在在吃晚餐的大家，我就是会在人家吃咖喱的时候聊这种话题的人。今天晚上吃什么？我不知道晚上要吃什么，我还在想。要再晚一点再吃，还是等一下吃？不要提咖喱，那就咖喱的吧。晚餐吗？晚餐是咖喱。等一下不肯吃咖喱。咖喱真的不行，这个咖喱真的不行，还没决定着现在去吃，不小心巧克力加多的咖喱，不然你就小吃的咖喱，咖喱也有分很多种啊，有很多种颜色。斯蒂亚的小朋友咖喱就很像，是吗？我觉得绿咖喱比较像。那你咖喱会不会拌？我不会一口气全部拌完，但是我会要吃的那一口是拌好的。这样我算哪一种？就是我不会整碗拌在一起，但是我会要吃的那一口拌好了我再吃。就是我不是一口白饭一口酱，也不是整个混在一起，就是。我只在边边这边先嚼好，只吃那一口，我再嚼。因为怎么说，我不想要洗整个，洗整个就是全部都嚼开，不就代表咖喱酱会布满全部吗？所以我基本上就是白饭，然后稍微往酱这边靠一点，在这边嚼一嚼，尽量让它那个咖喱酱不要散布全部。你是直接拌完盘，所以我没有办法接受吃咖喱吃到整个盘子很脏。稍微算一下酱的量配，对对对，会算欸，就想说刚好饭吃完的时候酱也要吃完，这样不能酱剩太多。我从厕所过渡到咖喱过得很顺，我就说我不会是会，我不太被那些东西影响。反正在外面吃不是你喜欢，但是就是看起来比较干净。但是七一的咖喱你会一次拌吗？啊，因为七一它就是放在上面啊，所以你就是要倒进去啊，你就是得倒进去啊。明明整碗拌在一起，酱就不够饭去吸收，怎么大家都还是这样？你还会放旁边沾着吃，搅拌完之后整碗都会变很干。但我
我不会搅，因为我就觉得搅的那个水分会蒸发。我就是这样子搓搓搓，搓搓搓。你不觉得搅一搅会越来越稠的感觉吗？饭跟酱一起搅就会有种会变稠的感觉。我都是这样。搓搓搓，然后稍微搅一下，搓搓搓。这样搅，你不觉得会那个吗？饭干嘛不饭不行？那个咖喱太浓稠了，不爱，淀粉太多。是哪个咖喱啊？便利商店也是很多很多种咖喱。谢谢金毛的猪猪你。没微波好很硬。你现在搭捷运会不戴口罩了吗？还是不敢？我应该会戴。我不是不敢。不戴是想戴，想戴，除非我很热，我就会拿下来一下，然后等差不多不热了的时候再戴回去。想戴，这是安全感，这是一个安全感。从小就戴起来，我真的从小就戴习惯了。就是想拿下来的时候可以拿下来，但基本上它会在。因为有时候有化妆，但是我就是不想擦口红的时候，就是那个会很奇怪，所以就会戴起来。但假如说我就是现在完妆，我就是口红也擦了的话，我可能就不会没戴就没擦。但是因为我就很喜欢最后一刻再擦口红，所以我就会先戴着，不然的话会很。很怕冷面不戴还是咳嗽，有时候是因为就是太臭的时候就会戴口罩，有时候捷运车厢不知道为什么会很臭就会戴口罩。但一堆人会看你胡子，口罩真的蛮方便，就是热的时候可以先稍微拿下来，臭没有用吧？戴着口罩一样，有时候还是隔的，就是至少隔了一层嘛。该挡的还可是可能还是有挡到。谢谢小易的啾啾你哦。现在比较容易有汗。对，尤其是那种文湖线的那种，在室外就是很热，然后就会很臭。每次出去外面扫地、水果都除了戴口罩之外，但是戴口罩还是臭，但是拿下来会更臭啊！我每次都觉得拿下来会更臭，所以就是戴着还是有少一股那个冲击的感觉。臭是臭，但是没有这么刺的感觉。新浪脑袋部分，对，戴了还是有降低伤害的，对啊。水沟的沟口罩屋，骑文物线的人有个真的很挤。
样出去才能换车厢。对啊，好麻烦。现在上下班是噩梦，任何转有转车的地方都人很多。板南南线也很。等三台都不一定能上，还不用站务员推你上车。日本的车真的很可怕。有人黄金周去日本吗？是不是有人会去？是这个礼拜吗？下礼拜有人会去日本旅行，感觉就是很多人。黄金周去日本是勇者。红线下班时段去到北车也是噩，北车也超多人，因为它有很多客运啊、公车啊、火车、高铁。就叫他空班在那个时候。29号，啊，请代替我多看 Zuki 跟爱讲。也可以帮我看 Yui。越看越多人，就是想跟赖世俊，不要强迫你们变滴滴，你们都会去看，就代表你们也有本来要滴的部分，只是跟我滴的人不一样而已。去看4月29、30的人，那就一定是滴滴啊，不然你们怎么会就是去看 TPY 的人？推荐解散告，你现在还真的没在看。吃浮油菜，真是没抽到。
起飞啊，说应该没事。可是我就是不想要黄金周的时候去啊，我感觉会，我会死在日本。我可能会每天不想出门。你只是想待在没人的地方，对。我没办法，我可能就每天只能用走路的，我不想搭电车。一想到电车，可能每一班都是满的，我就会觉得很心累。想想以前那种可能只有上班跟下班时间的那个人潮，变成中午可能也是那个人潮，我就会觉得很可怕。就跟过年台北不会有人一样，那就是台北会没有人吗？台北会没有人吗？大家都会往外跑，然后外面的人都会往东京跑，很正常嘛。南部的就会跑往东，往市区跑，乡下人会往市区跑，市区人会往乡下跑，他们只是对换。乡下人，乡下人就是很想去东京，对吧？跟我们一样，想去。差点找人黄金周去迪士尼，幸好你克制。迪士尼真的我没办法想象，感觉超可怕。那种游乐园一定超可怕。迪士尼平常就在人多的黄金周，真的没办法想象。排队到结束，那你去啊，不会的话你去嘛。热门景点一定塞爆，塞起来。玩游乐设施纯看景，也可以啊，你就去里面打伞啊。不觉得比平常多人？2019年。可是现在是那个疫情后第一次去黄金周，开放外国人入境的月黄金周。报复性黄金周，不用戴口罩黄金周。我根本不想，不敢想，完全不想去。我想说，算了算了算了，下次再去。谢谢法兰，真的好忧伤，失去了三年，但是这是放很久，也不是什么27还28，放到5月7号还是什么？5月7号还是放超久哎。应该不会这么多人吧？就是也不用等到明年吧，就是不要黄金周。
去日本，演唱会周边有没有想要的可以去？啊，我好像没有看到特别，好像没有特别看到什么，因为我完全没有印象，完全没有印象。我知道有 T 恤啊，然后毛巾什么的，就好像没有。我记得就是毛巾跟。穿过的有发吗？没有发吗？那我看到了什么？我记得二九三十的不是 T 恤还是什么有出来吗？发的好像有看到。没钱，怎么可能？是那个、哦、新单曲的周边，我看到那个是新单曲的周边，是哈利空。预购大概今年社会券的时候预购，真的、哦？原来是这个吗？这个像花的、哦，啊，是这个、哦，完全没有印象，有印象了，原来这么早就出来了。うちはトートバッグ。套路 ，play do like， 就这样，设计比较简单。总内部的，对。
最近没有什么。这也不是听歌，我觉得还行啊，设计是可爱的，啊，设计是好看的，就是没有什么太多 T 恤，太多 T 恤了。下班路怎么看起来特别快乐？有吗？不就是平常那样吗？下班很开心啊！下班本来就很开心啊！下班怎么没有坐门口的位置？我有，是吗？我都坐一样的位置。就进去最后的某一个地方，我本来就没在坐门口的。可以回家的欲望。但都最早出来，你说第一个上车，因为第一个上车才可以先抢位置啊。会抢位置，对，下车的顺序就没差。坐门口可以被拍久一点，有偏好的位置，有偏好的位置。两点啦，为了好位置才第一个出来。对，再加上因为大家都走很慢，所以我就会走第一个。他都走很慢啊，姐说。排队喽，排队喽的时候，我就溜去最前面。六点哦，两个小时了。今天还有几个群？等，因为大家都这样慢慢的、啊，然后就是等下班这样子。我准备好出去喽。跟小学生放学一样，每次都这样啊，每次都这样。去的时候也是，去的时候也是，从公司去的时候也是要走第一个，死都要第一个上车。你都会提早按，不然你突然出来就错过了，是要怎么提早按？下次有两场就比较多机会拍，我下次就用跑的。我都会先出去按电梯。暴冲在减速的二进行，我会让你们的照片都是糊的。那就发虎的。
方走慢一点。来念排名了，各位。因为你的暴走才决定要换箱子。七名有四个。考验技术的时候，考验大家技术。今天的第七名是丁卯，谢谢丁卯，谢谢花生，谢谢小易，谢谢奇月，谢谢。现在可以用推的看推会拍到，绝对不可能拍得到。第六名是金佑，谢谢金佑。第五名是维维，谢谢维维。第四名是法兰森，谢谢法兰森。第三名是吉米粥，谢谢吉米粥。第二名是小林，谢谢小林。第一名是十一，谢谢十一。谢谢大家，记得要买三险单。谢谢大家。好啦，礼拜四见，礼拜四。